接上集，妻子找到老公。老公，在我最困难的时候，你居然要跟我离婚。你放弃家庭，不管不顾去找前男友的时候，就没有想到这些吗？我已经给你道歉了，你为什么还是不依不饶的？好了，你不要说了，你抓紧时间把你们家借我的钱都给我还回来。老公，我们家真的拿不出来呀，我就是借也借不出来呀，房子180多万，一下拿这么多钱，我父母从农村搬过来，老家的房子也卖了，他们手里真的没有那么多钱的。老公，我求你了好吗？他们如果把房子还给你了，他们连住的地方都没有了。没钱吗？你可以找你的前男友去借啊，你们不是挺恩爱的吗？而且他住的那个房子是凯旋一号，顶级豪宅啊，他很有钱啊。还有，我已经通知了你的父母了，他们等一下就过来了，你没有脸和他们说，那我自己和他们说吧，让他们把房子还给我。老公，他们那么大岁数了，身体受不了的呀，他们哪里能接受这个打击啊？我求求你了，你不要这样对我们家好吗？说话间，老两口气喘呼吁地跑过来了。女婿啊，出了什么事啊？这么急，把我和你爸都喊过来了。妈，你和爸先回去吧，这里没有你们的事，我可以处理好的。女儿，你怎么了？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你哭什么呀？女儿，你是和女婿吵架了吗？你们两个怎么了？为什么脸色都这么难看？有什么事情你们不要瞒着我。爸，这里没你们的事，你们就回去吧，我求求你们了，你们就不要再过来添乱了好吗？闺女，你这说的叫什么话？我们都是一家人，怎么能说添乱呢？好了，他没脸说，我来告诉你们吧，你的女儿和她前男友好上了。你的好女儿，上次她跟我说要跟几个闺蜜去哈尔滨滑雪，她说要在那里玩一段时间，实际上她根本就没有去，她是和她的前男友同居一个月去了，碰巧让我发现了她的前男友住在那个小区，和我客户住的是一个小区。女婿啊，这里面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呀？你是不是看错人了呢？我女儿她是做不出来这样的事的。就是啊，女婿，我女儿是不会这么做的。我不想再和你们说这些，至于你们的宝贝女儿是怎么做的，我手里面的相片视频有一大堆，你们想看随时可以给你们。我让我的司机已经在那小区跟着他半个月了。这怎么可能呢？女儿，女婿说的是真的吗？你说话呀，你哭什么呢？是不是真的？妈，他说的是真的，我知道错了。妈，我真的知道错了。你真是糊涂啊，你怎么能这样做呢？你们想吵可以回家吵去，不要在这里浪费我的时间。我和你女儿已经说过了，把我的房子还有我的钱全部退给我，那个房子写的是我的名字，你们不想退也可以，那房子现在值180万，你们给钱也可以。还有阿姨，你儿子上次结婚彩礼38万也是我借的，现在请你们把钱退给我吧。老公，我求你了好吗？不要这样对我们家好不好？女婿，你要是这样对我们，那就完了呀，我们都这么大岁数了，你要是把房子都收走了，我们住哪里呀？我们从农村搬过来以后，农村的房子才卖了几万块钱，我们哪里有那么多钱呢？你们现在知道没钱了是吗？你们现在才知道后悔了吗？你们女儿在外面玩的时候有没有想过这些呢？有没有想过我们的女儿？你知道我带着孩子看到你女儿挽着另一个男人的胳膊在那个广场上散步是什么心情吗？我想起我为了你女儿和你们一家人能过上更优越的日子，我每天在公司忙到后半夜，累得像狗一样，每天应酬喝酒接不完的酒局，你女儿却在背后做这样的事，你能理解我的心情吗？老公，求求你不要再说了好吗？我真的知道错了。你现在知道错了，现在知道没有房子住了，对吗？现在你的家人都在，我给你2天时间凑钱，或者是搬家，你也可以找你的前男友要。2天的时间一到，我会把你们的东西全部从我房子里扔出去，包括你的父母，到时候就别怪我无情。老公，你不要这样好吗？真的求求你了。就这样，男人说完话转身就走了，女人想到还要还钱，于是给前男友打电话。我老公已经知道我们的事了，现在正在和我闹离婚。那就赶快给他离呀，把他的财产多弄一些过来，我们就结婚。那些财产都是婚前财产，没有我的名字呢，他现在还要收回我父母的房子。他凭什么要收你父母的房子呢？那房子也是他的婚前财产，是给我父母住的，现在他要把房子拿回去，那我父母就没有地方住了，你懂吗？那房子180万，还有我弟弟的彩礼钱也是从他那里借的，有38万。那你来找我是什么意思？再说了，我也没有那么多钱啊。你现在住的那个房子，你不是说能卖2000多万吗？你就先把它卖了帮帮我吧。还有一件事我没有告诉你，我现在已经怀孕了，是你的。你开什么玩笑，我们就同居一个月而已。那之前没有同居不是也在一起过吗？现在只有你能帮我了，求求你好吗？我们家真的拿不到那么多钱啊。我也拿不出那么多钱，这也不是我的房子，
你不是说那个房子你花了2000多万买的吗？我不这么说，你会来吗？这是我租的房子，本来想着在你身上捞点好处，没想到还要倒贴钱，现在又拿怀孕来吓唬我，孩子还不知道是谁的呢。你竟然骗我，我为了你都要离婚了，你竟然还这么说我，而且我还怀了你的孩子，你就这样对我吗？就这样吧，以后咱们就不要联系了，遇见你真是晦气，真倒霉。说完直接挂了电话拉黑了。2天后，钱你准备好了吗？是退钱还是退房子？老公，我们家真的没有钱，一下子真的拿不出来的，我求求你了，帮我一次好吗？我真的知道错了，老公，我求求你，我怀孕了，你不要这样对我好吗？你怀孕了，你肚子里的孩子不是我的吧？肯定是他的吧，那正好可以跟他要钱呀。老公，他欺骗了我的感情，已经把我拉黑了。呵呵，这应该是你应有的下场，也是报应。我，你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从来没有考虑过，我也没有考虑过我们的孩子，我们的家庭，这一切都是你自己做的，罪有应得。我也不是一个一点情义都不讲的人，我给你3个月时间把钱都还给我，包括给你弟弟彩礼的钱。老公，对不起，我错了，我不想离婚，我再也不和前男友联系了，原谅我好吗？你不觉得这一切都太晚了吗？好了，不要多说了，就这样吧。全集完，大家觉得老公应该原谅妻子吗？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我是梁白开，爱你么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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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么